夹带松，就是这里要紧一点，这底下这三个面一定要均匀那个力度啊。嗯，要调成这样，你看这样中间就没力了。也不要调成这样，调成这样的话，这两边就没力了。嗯，把它调得合适。嗯，像这样都是都紧了就可以了。嗯，紧了就可以了哦。嗯，对，紧了它就合起来。嗯，要先点灯。嗯，要先让它们夹起来。嗯，这个是什么意思的？这个是压住那个轮子吧，轮子压住嘛，两个轮子，我就开机就可以了。这个是什么意思的？这条刀的速度。嗯。就可以了吧？可以了。嗯。